找找，你给老爹照照来，你给咱家兄弟们看看来，给我来一个，给我来啊，给我来一个呗。整一个，给我来个鹌鹑，我吃鹌鹌他妈那味儿就跟小肉丸那个是知道说啥？噗一下那个，想吃我先，老铁们先吃。就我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鹌鹑，我不能说从来不吃吧，我烧烤店是1个月得去2天。对，我天天上一通吃烧鸽子去，我也吃，它也没有咱这个味儿。你要能等的，我就给你搂点；要等不了就拉倒，行不行？好好给你们回家搁那个微波炉或者是你家那个空气炸锅。我吃就啥味儿，你收到货就啥味儿。我卖多大，回家你收到货就多大。先拍张鹌鹑尝尝，这是我们东北的美食，也是我们四平的特色，它的名字叫做鹌鹑。